我已经单身四年了，目前跟宇宙许愿是，如果有的话，先还不要来，慢慢来。我有想要完成的事情很多，第一次参加新北耶诞城，太晚邀你了吧？我觉得不合理。对啊，你们怎么这么不合理呢？哎呦，那这就等于是公开演唱，就献给大家了。耶、yeah. ！要不要？要不要？要不要？他就说无聊，但是好不好？要不要？该说也很。不分女人男人，我身材的尺寸，谁叫我就去旁边做冷板凳。Daddy， 快 call your mommy。有人送我一个那种茶杯，然后是烧陶瓷的那种瓷器，然后有个小盖，还有小碟子，然后只有送那个，就送一个是什么意思？我单身没有错，但是是不是收了之后好像就一单身到现在了 ？Oh my god， 会不会那个就是魔咒啊？回家把它打破。